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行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，那请各位先把麦克风关成静音哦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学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去而彼业。若将妄语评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或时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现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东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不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枪象奔波失却威，听龙即听神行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贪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莫动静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住深山，住然惹，曾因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僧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剑射虚空。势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既能解此如意珠，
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敏历历。不是彪形虚势迟，如来宝杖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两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如爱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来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逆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伐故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容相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以月摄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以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崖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猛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无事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有无后人？后人得道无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，邪见深，魔强法弱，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堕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重谤如来正法轮。丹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入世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
数他珍宝有何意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，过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界。直至违越枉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虚还宿债。讥讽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声，到时成佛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中。南北两极连宗室，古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，此念佛来救。怎么了吗？冯叔大姐麦克风没关。哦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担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佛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和气造旗遮日月，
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援人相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奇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。训示淋漓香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曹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曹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是所至的圣慈昭格采纳，是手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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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